这给鸡鸭吃的野菜，是大自然馈赠给我们的好宝贝，它就是鹅肠菜，又称鸡肠草，是石竹科繁缕属的草本植物。它是春天里最早的野菜之一，掰断它的茎秆，里面的金丝 Q 弹，好似鹅肠。相传在以前，少女会用鹅肠菜茎缠绕手指占卜爱情，若茎不断裂，则预示真爱将至。它生命力旺盛，常抢走庄稼的养分，因此常被农民朋友当杂草给除掉了。那就可惜了，它堪比豌豆尖。如今很多地区早已把它作为俊俏野菜出现在人们的视野。